被警方广安处悬红通缉，串逃海外的前立法会议员许智峰被律政司入禀高等法院申请破产。根据司法机构网站显示，这宗破产呈请案件去年1月23日开庭处理。许智峰去年曾经说收到警方通知，高等法院在律政司的申请下已经对他和他的太太和妈妈发出财产限制令，禁止他们处理在香港的财产。命令亦都列出三个人所有已经被汇丰银行冻结的户口和结余，指明命令涵盖户口入面所有存款。律政司其后向法庭申请将财产限制令无限期延展。许智峰涉嫌干犯煽动分裂国家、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等的罪名，潜逃澳洲。警方国安处通缉八个串逃海外的人，涉嫌违反港区国安法，包括许智峰、郭元雄100万、